太太，她的抵抗力差，她很瘦啊，大概只有30几公斤啊。那她这半年来已经有4次的 A 型流感，这真的是我当医生20几年第一次遇到哈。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医生说》，我是胸腔内科陈轩医师，每周二晚上10点准时播出，还请各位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科普你不可不知的保健常识，拥抱健康生活就从医生说开始。我们这一集来谈谈看，在季节变化，然后孩童或是大人比较常见的流行性疾病，大概有哪一些呢？现在已经开始步入春天了，那有没有什么流行性疾病要注意呢？还是说有1年4季都有？那现在比较常见的是什么？其实啊，一般的感冒1年4季其实一直都有嘛，所以就算前阵子或者现在其实一直都有 A 型或者 B 型流感，它一直存在我们身边。还有新冠肺炎，基本上已经跟我们已经共存了嘛，那这些呢就是我们身边比较常见的感染。还有就是可能部分的，像上次讲过的一些梅浆菌的感染，这部分的话，只要是有些可能咳嗽啊，比较年轻人啊，这些有时候还是容易发生。那还有在季节交替的时候，就容易引发一些过敏性鼻炎或者是鼻涕倒流的问题啊。那这时候也会容易引起一些慢性咳嗽。那接下来开始3月份，可能大家会去看花季嘛，甚至去什么士林官邸啊看花的时候，有些人都会花粉可能会过敏，或花粉的话，它也会散出来嘛。这时候容易有一些花粉引起的过敏现象。那这些东西就是这些季节交替的时候，大家自己必须要去注意的问题。一些疾病当中呢，有一些症状它其实都会伴随着咳嗽或者是鼻涕倒流，这样子到底我们要去怎么应对会比较好？那一般来说啦，目前的话，我们的内科的治疗一般来讲还是以症状的治疗为主。所以你如果有咳嗽，我们就先给一些咳嗽药水或者是咳嗽药物去抑制它的咳嗽啊。那当然止咳药物大家要注意到一个副作用，常常有一些人会有一些轻微的嗜睡，或者会有一些头晕的问题。尤其我们晚上有时候会开一些长效型的一些止咳药物，那像我自己以前吃过，早上起来就头晕晕的，甚至觉得天旋地转，这时候就需要注意一下。一般的话，药物的治疗大家自己要小心。那其他的过敏性的药物呢？过敏或鼻涕倒流，我们会给一些过敏性的药物。那过敏性的药物一般来讲会给抗组织胺。那目前的抗组织胺的话，它其实它的副作用已经比较少了。但是我们还是有遇过有些病人呢吃完以后会想嗜睡，这时候呢你开车的话就真的会要非常的小心了那如果鼻涕倒流比较厉害的时候呢，我们这时候有些还会给一些类固醇的鼻喷剂，还有或者是一些抗组织胺的鼻喷剂，这时候呢也是它的一些症状治疗。那如果早上起来，因为大家有时候天气开始热了啊，就会开始吹冷气，冷气一下太冷，或者是我们盖被子又太热，这时候容易把一些被子踢掉，又容易感冒，或者是早上起来呢，它就比较容易咳嗽，或者一直打喷嚏、流鼻水，这时候一样，我们会建议大家用温水来洗脸，所以早晨起床来用温水洗脸的话，你可以降低这些症状。如果鼻涕倒流非常的严重，那你就可能需要去买一个洗鼻子的洗鼻器，用一些温的生理食盐水清洗自己的鼻腔，1天1次，或是2到3天1次，靠自己把鼻子洗干净，这时候也会减少一些鼻涕倒流的问题。因为鼻涕倒流，我们在临床上常看到的时候，它是整个我们的后面的咽喉啊，它会变得比较肿胀，这时候呢，它发炎会比较厉害，那你就会常常觉得喉咙痒痒的，一直想要咳嗽。如果用这些的保健的话，它会比较容易改善。如果更严重的时候，你鼻涕啊，每次擤出来都非常的黏，非常的浓啊，甚至有些鼻子觉得说，开始有些疼痛的问题，这时候你可能就必须要去比如看一下，因为它可能是鼻腔里面已经蓄脓了，或者你有一些鼻中隔弯曲，它的鼻涕的排除会比较差，甚至有些鼻息肉，你就常常鼻塞不舒服。这时候要去耳鼻喉科去评估看看是不是有需要做手术，或是先把鼻腔清干净。那有些流行性的疾病，如果没有好好看待，放着它自己好，对小孩或者成人会有什么后遗症吗？一般来讲，如果有过敏性体质，
或者是父母啊，或者兄弟姐妹有气喘，或者是常常皮肤疹的话，一般来讲，小朋友他有气喘的比例也是比较高。以前有统计过，如果父母都有气喘的话，他小朋友有气喘的比例其实大概有50% 左右。那如果每一次感冒，他常常都会合并有气喘发作，你就会听到夜咳，或者是常常去诊所，医生就跟你说你有 哼的声音哦，这时候就是有气喘的发作。那这时候呢，我们可能就必须要用一些停药使用的药物来做控制气喘，不然一直常犯的话，它容易肺功能会下降。因为你每次发炎对于我们的肺部它都是一个损伤。那如果成人的话，你又加上一些抽烟的习惯的话，它这时候会让你的肺功能下降的更厉害。那如果是你有气喘又老烟枪，一天抽个1到2包，抽了一段时间，我们还遇过大概50、60岁，他肺功能下降的非常厉害，甚至有时候一活动走路就会喘了。等到那时候再来治疗的话，已经有点太慢了。所以自己要注意一下，如果有气喘的病人，自己要知道啊，不要抽烟了哈。那因为最近呢，那个梅浆菌感染还是蛮常见的哈，所以一般来讲，门诊的话，如果久咳不愈的话，超过1个礼拜甚至2个礼拜，因为有些到我们门诊的时候都常是咳了大概2个礼拜以上，或者1个月以上哦。这时候呢，因为他可能在外面的话，诊所一些药物其实都用过了，那我们还是会验一些梅浆菌，看有梅浆菌感染的问题。或者是先做个肺功能，看有没有气喘的问题。之前就上次提过嘛，有位老太太，她有抵抗力差，那因为又有中风，她很瘦啊，大概只有30几公斤啊。那她这半年来已经有4次的 A 型流感，她先生啊已经出院了嘛，上礼拜来门诊跟我说，哎，不是大家得过以后都会有抵抗力吗？怎么会连续4次都还得到同样的A 型流感呢？但我就跟他说了哈，因为婆婆的话可能是抵抗力真的太差了。虽然我们的病毒株一直在变，身上的确会有一些免疫力的产生哈，但是她的状况如果说真的抵抗力非常的差，她身体的免疫力很难产生一个保护的作用。这时候只要一有东西来，它就容易感染。所以连续4次 A 型流感，这真的是我当医生20几年第一次遇到哈。那还有呢，上次有一个朋友的小孩啦，我记得好像才 A 型流感感染过以后，结果上上礼拜呢，才又发烧，我请他到急诊室去。那我去看他，在急诊室的时候一验，我后来他们跟我回报又是 B 型流感哈。所以我们身边的一些病毒啊、细菌其实到处都有哈。所以要保护自己的方式，还是一句老话，要戴口罩。你到人多的地方，或者是密闭空间的时候，常会人挤在一起的时候，或者我们到捷运上面、捷运站，或者一些祭典的时候，那这时候能够戴口罩，还是尽量戴口罩。所以我们可以很明显的发现，之前在新冠肺炎的时候，因为强制要戴口罩，所以感冒的人变少了，得 A 型或者 B 型流感的人也少了。像去年刚开放的时候，我记得很清楚，我儿子还有很多的学校，我记得那时候全部有一波大流行 A 型流感，一个班级里面都有5到10个的学生请假所以这时候呢，主要的还是以戴口罩，然后自己要勤洗手就做这2件事情。怎么样来预防呢？跟自我保健呢？刚刚有讲到嘛自我保健我们还是以戴口罩为主，人多的地方你就要自己小心如果看到别人在咳嗽的时候，可能还是稍微远离他一点多喝温开水，要保持运动的习惯，要均衡饮食，少抽烟，一直去伤害自己的肺部。最近一些食安的问题里面呢，像是宝林茶室的一些食物中毒的新闻，在食物中毒的时候，它会引发身体一些强烈一些不适的症状，甚至有致命的风险。所以一般来讲，食物中毒的话，它常常是吃东西进去的嘛，这时候常会引发身体剧烈的一些恶心、呕吐。那时候要注意到是不是有食物呛到肺部里面，这会引发吸入性肺炎。那食物中毒一般来讲，它是一个比较严重性的代谢性酸中毒，所以很容易引起我们的肾功能的异常或肝功能异常。它一下急剧恶化的时候，可能就必须要洗肾。那要等这些急性状况去恢复以后，我们才能慢慢处理一些其他的问题，先把命救回来，其他再慢慢来谈。那我们之前也遇过喝农药啊，或者是清洁剂自杀，那它会引起严重的一些食道的灼伤。那如果顺利救回来因为它可能已经都灼伤了食道，根本没有办法进食，
这时候可能真的必须要做食道重建手术。那其他的呢，有一些敏感性体质人可能对一些药物或食物有严重过敏的反应。比较常见的是花生跟坚果啦，还有海鲜。那这时候呢，就容易引发一些支气管强烈的收缩，造成呼吸困难，完全没有办法呼吸。这时候需要紧急就医，甚至必须要插管急救。那有时候也因为一些药物啊，像是一些止痛药、抗生素，这可能也会引起一些过敏反应的发生。那之前有遇过30几岁的男生，他因为严重的过敏性气喘，结果到急诊室的时候就完全没有办法呼吸，甚至紧急插管。大概插管以后，大概过2天状况控制好以后，我们就赶快把它拔管了。那过敏的原因真的太多了，自己要小心。有问题就赶快到医院或诊所，我们做一些比较详细的检查。谢谢各位。